人名来开始。那它会有什么症状？就是像感冒、流鼻涕、发高烧，然后颈部淋巴结肿胀，而且这个烧得很高，然后小孩子很不舒服。哦，了解吗？就它了。EB 病毒哦，好的，这个比较简单哦。何者说法正确？小汉先选。一的话，酒精可以消灭肠病毒，应该不太可能吧？但我知道多亲亲会传染一些那个叫什么？疱疹。对，像我就是因为我妈小时候太常亲我。所以我就被他遗传了一个疱疹。有没有别的故事？这个我们不想听。好，所以我决定勤洗手就可以预防肠胃炎病。希望小梁哥不要再抄袭我的答案。什么抄袭？我们是选正确的。他的胜率。各位爸爸来告诉你什么是正确的。1、2、3、4，到底是哪一个？请选择。独排众议。潘老师只有你选独排众议啊！潘老师最后再讲，我们先请其他人。病从口入，所以绝对勤洗手对小孩子来讲非常重要的事情，一天多洗几次都没有关系。大家猜一猜，这种肠胃的病毒啊，有几只可以让你生病？第一个是10000只，第二个是1000只，第三个是100只，第四个是10只。完了！其实医生的那个心理很好猜，第一个通常是对，他后面再掰的，所以是第一个。后面再掰10000只，我觉得100。答案是几只？哇，潘老师知道哎，10只。对，10只就可以。10只就可以让你生病了。等下我再告诉你为什么发烧太久会引起脑膜炎。You shut up！ 这个会讲英文了。这个节目好国际化。潘老师被逼的从头到尾讲英文的。老兵发达了，老兵。我选2连线，我女儿上个礼拜发高烧，是莫名其妙发高烧40度，连续2个晚上。对，因为你太忙，我没办法找你，我就送别家医院去。到别家医院的医生也跟我讲，你真的不要弄病太久。他说，因为这种连续发烧的，他说39度半40度，他说你如果真的太久的话，你可能会对脑子不好，会引起脑膜炎。我记得他有讲过这句话。可是呢，像这些什么勤洗手那个根本没有办法去什么肠病毒那些酒精都没有办法消除。学校幼稚园老师都会教，你们有没有上过学的？有没有跟到学校去？没有。对，所所以我告诉你，答案是2，还没那么老，好不好？你们来不及回答，好，来不及了，答案是2，好不好？你最好记住你刚刚这一题。你到学校去也是跟没关系，如果这一题不对，我看你要胡说八道。那个医师我就不会再回去找他了嘛，对，很简单嘛。没关系，我们请我们陈医师来解答一下，到底哪一个是正确的说法？正确说法是第4个。哇！你看到我跟你有幸运期说是没有嘛？哈，我跟你讲，医生败掉了，果然没错，不能剪啊，要相信荒谬。接下来日子你应该看不到我了啊！刘医师，谢谢你啊。其实第一个观念现在在很多爸爸妈妈的心里面已经有建立了啊，因为肠病毒的观念，肠病毒它还算蛮凶悍的。其实环境中很多病毒用酒精都没有办法杀死啊。然后所以很多爸爸妈妈去外面那个餐厅里面在那边喷酒精，在那边擦，那其实是会干净一点点没错，可是有些病毒在上面是没有办法砍杀的。那尤其是肠病毒，肠病毒目前已知可能这个漂白水稀释掉的漂白水，然后拿来擦拭桌面可能有效果，但是酒精是没有效果的。再来呢，避免烧太久造成脑膜炎。我相信医生可能会讲这句话，可是他的顺序可能有点不大一样。他会说，你烧这么久，可能是脑膜炎引起的哦，要小心哦。没有，他直接跟我说，太久就会脑膜炎。好，那我必须。如果不相信，我请刘医师，麻烦你到现场来。你干嘛把讲清楚？你到什么时候才会醒过来？今天早上，好不好？通常如果你的孩子一开始是脑膜炎，就算他没有发烧，他的脑袋也可能会出问题。那如果你的孩子不是脑膜炎，就算你烧到39、40，烧的时间稍微久一点点，大致上也不会后续再引起脑膜炎，通常是不会的。再来呢，我们说多亲亲 EB 病毒，为什么要特别讲 EB 病毒环境中有一个叫做接吻病，对，亲吻病，比较常被讲的就是 EB 病毒。每个大人身上，或是很多大人身上，可能都已经得过这个 EB 病毒。那这个病毒呢，如果在大人身上，它可能没有表现，你不发烧、不咳嗽、不流鼻水，可是实际上你的口水、唾液里面有这样子一个病毒存在。但是当你亲到孩子身上的时候，哇，孩子就开始发高烧，颈部的淋巴腺肿胀，然后呢，这个甚至去抽血会有一些血球的异常，
所以这个 EB 病毒特别叫做亲吻病。哦，那也很多人看到这句话，从此以后就不敢亲你的孩子。其实我觉得也不用这样子啦，亲脸颊，这样应该没问题啦。正常你亲你的小孩子，应该不会伸舌头出来的。我觉得单纯亲脸颊是还可以的。再来就是第4个嘛，勤洗手可以预防掉肠病毒或者肠胃炎的病毒，这2个是不同的病毒哦。但是实际上或许你没有办法杀死这个病毒，但是你至少可以把它洗掉。如果可以的话，还是在教孩子少用你的手去摸眼睛、鼻子、嘴巴，那更能够预防。哦，对，来，最后这第5题了哈。来看看，好爸爸一定知道孩子咳嗽的原因，他的咳嗽描述哪一个是正确的？简单啊。嘿，第1个都是鼻涕倒流，害咳嗽好不了。第2个是咳嗽久了就会变肺炎。第3个是夜咳比较剧烈，过2周要小心过敏哦。第4个是咳嗽吃甜的会更严重。我觉得4个都对。哈宝宝，你选哪一个？我本来觉得是4，但后来我想一下，吃甜的其实有时候我们吃那个喉糖啊或者枇杷膏，它也是甜甜的，对不对？它可能吃了会比较不咳嗽哦。那1的话都是，那我觉得这个太绝对了，应该也不是。咳久了会变肺炎。那3我不知道到底是不是，那我就选它。夜咳较剧烈，过2周当心过敏。对啊。那请6位爸爸请举牌。居然为什么选都是鼻涕倒流害咳嗽好不了？因为我个人认为，因为有一次我小孩就是因为咳嗽一直好不了，然后刚好我有这个机会去带去给医生看，然后他说他其实鼻涕倒流蛮严重，所以他流到咽喉的时候，他可能会呛到，会不舒服，所以他会去咳。我认知是这样子。选2国豪，为什么？因为我觉得这个是大人也是一样的情形嘛，你咳嗽久了，它本来就严重性就是会肺炎嘛。小朋友夜咳2周，2周时间很长哎。对啊，就是因为过敏啊，过敏原因一直没排除的话，他就可能会咳很久，而不是这种病毒感染，因为病毒感染就会自体疗愈，会把那个病毒杀死。但如果是过敏原因拿除的话，他就会一直咳。我越来越相信他真的是那个，真的有在带啦，不像上次沈玉琳说是租那个宝宝出来晃大街的，真的蛮有点知识的。我跟你讲哦，他的整个句子的架构都对，可是里面名词都错。我的意思说，我跟你说他讲的头头是道，是你就不要再听起来。他选3就很有说服力，你潘老师说说看，你选3为什么？我选3的原因就是因为我小朋友就是因为咳嗽，这次因为验血之后才发现说他对尘螨过敏。那尘螨家里面就是像我们家就是我说过那种是敞开式的那种橱柜，对，所以衣服上一定会有这些尘螨，再加上你那些床垫上面，小朋友常会在上面玩，就一定会有尘螨，会造成过敏。所以2周以上，如果真的是这样，那绝对就是因为过敏的关系。我觉得咳嗽这种是卡在喉咙这边啊，对不对？其实甜的东西，老实讲，我不是很喜欢让小孩吃甜，我尽量不让吃甜。因为我觉得甜的东西就是第一个蛀牙的问题，第2个就是它会粘连在食道上，那常常就会卡住很多东西。如果你已经在咳嗽了，那它的食道更粘连东西的话，它更会咳不停。小梁哥为什么选4？我还在编，你后悔了对不对？没有，其实枇杷膏、喉糖、这个感冒糖浆，那个都只是让他好，小朋友好吞下去而已，那个跟这个有没有糖没有关系啦。对，那第1个他说都是，那我觉得不一定都是嘛。那第2个咳嗽久了会变成肺炎，也不一定啊，他搞不好变百日咳嘞，对不对？你要3个月以上，百日咳有什么关系啊？然后第3个夜咳比较剧烈，2周当心会过敏，这2周剧烈搞不好已经不止过敏了，可能会是更严重的一个状况。那所以我选择咳嗽吃甜会严重。所以小梁哥认为，医生开咳嗽糖浆真正有效成分是在里面的药物，而糖只是让它好吞下去。对。但是因为吃甜的会咳得更厉害，然后再用个药压住，所以负得正，所以他就是白痴。骂人了，那可能也错了。而且陈医师说出正确解答，没有答对。正确解答是3。都是鼻涕倒流造成咳嗽好不了哈。这几年比较新的研究认为说哈，如果有一大堆孩子鼻涕倒流，他真的有一直咳嗽好不了的，可能不到1/10。好，所以这几年比较新的观念说，其实每个人鼻涕可能流前面流后面，
但是你的鼻涕倒流应该是不会造成你咳嗽一直好不了的原因啊。你应该去找找看是不是你本身感冒、反复感冒，或者说你是不是霉浆菌感染，是不是气管敏感？再来第2点呢，它可能一开始就是肺炎，然后呢，医生告诉你说啊，这个是呼吸道感染，然后呢，可能治疗了半个月，然后才告诉你说啊，原来是肺炎。实际上它是一开始是肺炎，才让你咳嗽咳那么久。是哦。啊，你说你咳嗽咳了2个礼拜才告诉你说是肺炎，实际上你一开始启动的时候就是肺炎。反应为果。再来呢，我先讲第4个哈。就是说咳嗽吃甜会更严重。咳嗽吃甜会更严重哈，实际上现阶段算了啦，这个选项算了。干嘛？我们要改正一下观念啊！你难道好温柔？很多人这样讲啊，其实对，真的非常多人这样讲。那其实老一辈都对老一辈咳嗽不要给他吃。实际上这个想法是不对的啦哈，吃一些喉糖。然后呢，吃这个咳嗽的糖浆，实际上甜味反而有抑制咳嗽的效果。真的？那为什么咳嗽黄医师不让我喝可乐？对你不要乱讲哦，因为你吃的甜不是单纯的甜味，你含那个棒棒糖有一些色素啦、香精、香料啦，反而是这些人工添加物，这些色素可能会造成这个孩子咳嗽更剧烈哦，所以外国甚至愿意说，如果你的孩子在1岁以上半夜咳嗽咳得很严重，给他1汤匙的蜂蜜，哦，这样子是有一些止咳的效果，但是1岁以下的孩子是不要用的。别忘了订阅妈妈好神 YouTube 频道，还有按下铃铛，让你及时收看最新影片哦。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欢迎点选旁边这些影片哦。